7:41了。怎样？太胖了。你看，大有没有？有没有很明显？腰沟4840。这把鼻子能够带给人们你这样子，我怎么下去？一起下去。带来好运吗？哦，你这样很重哎。又神奇的故事之旅吧。来，爸，你要在车上等啊？对啊。可是那我包进去啊。拿一下而已，不是吗？对啊。要不然就让他前来啊。前面啊。来。你等下就不回去了。